7:18分享到暗在合法新闻的现场，三个关心系热点传来自南投人的灾情。莫拉克风采超量的雨量为南投山区带来严重伤害。预计台20之前是做一种富士马加来庆祝。也是因为安样，造成新义向地图有夹着状态，交通中断。所以我香港所已经协调受困在起重新机械，而将地图向外打通。不过当台问题是，酒基本唔拿用，本大家非常嘅烦恼。我哋啲村民而全部之路也因为安样变作很难艰难。这些新竹湾公路里下嘅情形。不过车还是在行，还算好，因为对200公里嘅蔬菜开始，万里做下变公路人，莫讲车，是连人做下过唔得。因此啊呢，目前新营乡内还有其他嘅总头交通团配，居民受困情形都危急。地北柔肠村段啊，神木村哦，分到东岛区块拢没办法互相通联，哦，东辛苦。为咗解决畅通路。各单位嘛经常办法，新营乡公所紧急协调受困在期间怪兽来天数降路，无奈何油料是变做黑的下生态的问题。那个油只能用空运，空运进去，我们才有办法继续再抢修，因为油料目前已经很缺乏。那我们希望说，我们的所有机关都能够赶快的来协助呢，把我们的用油呢赶快运补到神木村的2个区块，让2个区块的。挖土机呢，能够尽快的连夜的赶工，让神木的村民呢能够出来。因为相关规定，7星期是唔得再油料，所以行政院派出南投铁器指挥官讲，去检讨协调这个问题。因为照规定是直升机不能载运这个机具也用汽油类不袂使载了吼。我这边有联络国军搜救中心，得解决这个问题。这下所有的关键做好唔敢进行，那是将是畅通新竹湾公路。但是，可比较那对摩拜慢慢改来畅通入来，居民上船都无卡，恐怕还个等动久。香港新闻李凤琪南投报道。